大家好，这是一个电饭煲，它的故障是什么呢？我们看一下啊，开电，这三个触摸按键的话呢，是分别对应的是功能键开始键和这个预约取消。它的工作是这样的，你按下这个以后啊，它这个是这个灯亮就是快煮快煮。那么快煮的话，你如果要开始的话，点这个键就是开始了我们看一下啊，没用那现在开始了，要试好几次，对吧？我们再看一下，再看一下啊，看，没有用，对吧？没有用，开始不了，这个灯一直在闪。因为如果这个开始键有用的话，你按下以后的话，这个灯就不闪了多是要试好几次才有效，有时根本就无效根本没用。那么它的原因是什么呢？我们你看现在它自己又开始了，对吧？它自己又开始了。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个按键就是中间刚才那个按键，开始的按键。我们看，注意这只脚啊，这只脚是空的啊，因为它是一个弹簧嘛，两端是连通的啊。但是你看这只脚它是松的，你看一下很明显松的，虚汗了就是时间长了，可能以后那个汗的吸太少，松了，你看应该就这个问题。好，下面我把它焊上去再试一下。好的，现在通电了，我们试一下焊好了，看一下，这是第一个就是快煮快煮，有这个快煮。按第二一个就是开始第二个是开始，对吧？开始以后的话，这个过几秒它就会好了，看一下，响了它闪几秒钟以后它就开始，好，开始了，对吧？很灵的。第三个是取消键，对吧？刚才在这个焊接的过程中发现这个第三个键呢也是不灵的不过稍微好一点，我都加焊了。再看一下开始选一个不是开始是选择，对吧？选择点开始好，开始了，对吧？灯不闪就是开始了，那么这个键很灵了，是吧？很灵了。取消选择开始，对吧？闪几秒就停下来，就开始开始了，对吧？这个是维修过程中这个刚刚发现的这个问题跟大家解释一下。因为这些按钮的话呢它这个触摸按键的话，它用的这个弹簧是铁的或者是不锈钢的，对吧？对，我们知道这个铁和不锈钢，特别是不锈钢焊接的时候的话呢是不太容易的，所以焊接一定要小心如果实在不行的话，要把那个焊脚的话呢，把这个弹簧取下来，把那个焊脚的话用搓一下，或者用这个砂纸把它这个打磨一下，对吧？然后再焊，而且的话温度要调高一点要有足够的焊锡在上面。这种情况的话呢是很难发现的，因为它不是铜，如果是铜的话，焊起来是比较牢固的，这个很容易焊上去，对吧？不锈钢的话就不太好焊，或者是铁的，对吧？所以要有功率大一点，温度高一点这个用足够的松香加上焊锡，它效果就可以了。好的，谢谢大家收看，再见。